虚空里出现的神秘怪物，伙伴们，知道真相你可别惊讶，出现在虚空里的生物，伙伴们，胆小不要看，谢谢。伙伴们，在迷你世界第一层方块是草块，对吧？我们挖掉草块，继续往下挖，我们就会挖到岩石。如果我们一直往下挖，伙伴们，众所周知，我们会来到一个大家都害怕的地方，这里充满了基岩，伙伴们，这就是迷你世界的虚空，对吧？当我们跳进虚空，我们可以看到虚空在的位置是在地下，对吧？你们看，高度是51层，就是在地下11层。那么你们有没有在地下见过一些奇怪的小黑点？伙伴们，它充斥在虚空的各个角落，难道你们不好奇这些黑点是什么东西吗？伙伴们，在我的正前方就出现了一个黑点，你们看，我放大给大家看，这个黑点就在我的前方，对吧？并且我可以挥舞我手里的武器，伙伴们，我并不是卡了 bug 呀。伙伴们，有人怀疑这些奇怪的黑点是迷你世界中的虚空兽，但是我仔细对比了一下，这个黑点的样子好像并不像虚空兽。伙伴们，如果你觉得是虚空兽，评论区扣个1，如果你觉得不是，评论区扣个2，谢谢。伙伴们，现在我要慢慢的靠近这个怪物，帮我点个赞好吗？我有点害怕，你们看，它好像还会移动，那是，哎，消失了。伙伴们，你们看，它好像是一个陆地上的生物吧？你们看，但是当我们往上移动，伙伴们，这个生物就会消失，对吧？而大家都知道，伙伴们，刚才我们看到的这些黑色的砖，伙伴们，它就是基岩，而这个怪物，你们看，它就在基岩上面，所以它就是陆地上的生物。伙伴们，它并不是虚空兽，这些小黑点只不过是陆地上的生物卡了一下而已，所以让我们看到了，你们知道了吧？它不是虚空兽。